还有交通部的沈部长，以及交通部所属相关单位的局处首长，还有所有的营运的轨道的营运单位跟产官学的代表，大家早安，大家好。好。非常的高兴能够代表郑文灿郑市长来受邀参加今天的一个说明会。大家都知道这个地方就像刚刚陆局长所讲的，是台铁的富冈基地，也是位在桃园的阳明区这个点是很典型的桃园客家庄的点，所以我刚刚看了一下今天所有的时程里面，4点10分就结束了。所以4点10分之后，假如可以留一点点时间去看一下富冈车站，很传统客家的车站是值得参观的。要走之前，别忘了买客家的伴手礼。还有，我也觉得说，这个非常谢谢台铁特别选择这个点来召开今天的说明会，因为我刚才进来看到，有蜻蜓，这个有蜻蜓的地方，这个表示生态很好。跟陈部长讲说，要找到这个时候找到蜻蜓是很不容易的。所以而且这个只是挑高的一个厂房，所以整体上会觉得很舒服。那我们就谈到今天的正题，我想谢谢我们中央特别的推动轨道产业，所以跨部会的推动汇报，我们桃园市政府也一样要配合中央做相关的动作。我举几个例子跟各位就知道，桃园目前因为交通部已经核定了，包括我们目前的桃园绿线捷运计划，还有包括台铁地下化在推动，还有包括我们中线的可行性也通过了。有关绿线目前在推动的过程里面，我们也考虑到说，整体配合这整体的政策，所以我们在机电标决标的时候，我们也要求得标的厂商要推动针对于我们目前我们车辆的组装项目的部分，在国内有哪些项目能够执行？把这个执行项目放在国内，让国内的轨道产业能够有机会贡献桃园的整个轨道的运作。所以这个部分也是跟这是相扣合的。再也跟各位报告了，因为桃园目前从去年开始，我们桃园捷运公司有正式的一个成立，所以今天也恭逢其盛，一起来参与，提供了2个区4个项目的部分，物料的部分跟零件的部分，希望透过今天的整体的交流跟合作的部分，希望能够让桃园采购到更平价、速度更快的一些零部件，让桃园捷运的推动更顺畅。最后代表郑文灿郑市长，预祝今天的会议圆满顺利成功。所以我们约将身体健康，谢谢各位，谢谢。